来，再次提醒一下朋友们，咱们电动车这个后轮一旦出现异响，一定要第一时间进行维修，千万不要拖啊！这个车主这个后轮啊已经响了至少有半个月了，然后车主呢还以为是刹车的问题，然后这边在刹车上面加了好多机油。现在咱们已经打开了，看一下啊，其实是这个电机里面这个轴承损坏了。然后造成这个定转子摩擦，咱们看这个定转子现在已经磨得非常的亮，看这个啊，转子上面都是磁铁，磁铁上面吸的都是这个碎铁屑，也就是轴承里面损坏的轴承掉出来的这个碎铁屑啊，卡在这个定转子中间，这种情况非常危险啊，要么损坏咱们这个磁缸。要么就是直接这个铁屑直接就是蹭到咱们这个电机的这个铜线上面啊，这一圈这个铜线上面，如果蹭到这个铜线，这个电机就直接报废了。现在它这个磁缸有的地方已经被那个铁屑已经蹭的已经出来那个比较浅的那种沟了。还有就是，如果发生正定转子摩擦，造成咱们这个电机发热的话，它这个磁缸最怕发热，一旦发热，磁缸它就退磁，退磁以后，咱们这个电机即使修复好以后，它这个电机也是非常的耗电，而且跑起来也会没劲儿。现在我把另一边这个端坎也拆开了啊，这边情况更严重，这个电机这个环儿这里已经被摩擦的变形了，而且呢，这个大家仔细看这个铜线这里，上面这一层这个绝缘漆也已经被刮掉了。